这就是这个董氏奇穴简单的地方。这段时间是不是咳嗽的人超级多，对吧？因为现在好像是家里都送了冷气了，然后比较干燥，然后气节这个气候这个转换也突然今天挺暖和的，然后突然明天又降温了，所以咳嗽的人特别多。如果我们用传统针灸来治疗咳嗽，这个呢就比较麻烦。例如说我现在这两天咳嗽，那我这咳嗽是怎么回事？天突然冷了之后就愿意吃点热乎的，没事呢，天天我这个小火锅、小辣椒，然后咔咔就一通吃，吃完了最后我上火了，一上火我就咳嗽。我吃辣椒、吃火锅吃多了，我上火了，我现在咳嗽，嗓子疼，这是不是上了实火引起的咳嗽？实则泻其子，那你是不是应该取肺经的子穴，对不对？肺对应的五行是什么？金生谁？金生水，你就找肺经的水穴，就是它的子穴，对不对？你看肺经的五腧穴是什么？例如说，你看啊，肺经的五腧穴啊，少商、鱼际、太渊、经曲、尺泽、肺相连，对不对？这是不是它的五腧穴？我们怎么推理每个穴位的五行属性？阴经木，阳经金。这句话意思，阴经的经穴属木，阳经的经穴属金。肺经是阴经还是阳经？阴经，阴经木，对吧？那就开始数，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，这个穴位是不是正好对应的是尺泽？你看，这是传统针灸的思路，你得找对它的穴位，然后你还得加上正确的手法，是不是比较麻烦？然后，例如说你用董氏奇穴来治疗，一下就变得很简单。扎谁？啊，土水可以。啊，水金透水通，是不是？足四马，是不是？啊，你无论扎土水还是水金透水通，还是足四马，扎上，只要捻转得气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这就是这个董氏奇穴简单的地方。